你小心哦。你安尼悬，看到哦。你袂当一烧就给拼弹掉啊！不要给它烧到烧焦哦。我有一点是爱玩而已。阮啊，你安尼佫愈大啦，不是啊，无你伤细啊啦。互阿弟仔甲你去摘啊！考你的。哎呀，不要妨碍我啦！你要烘就紧的慢吞吞，技术遮歹的。咱炭烤爆米花哦。你先帮我把这个芯用掉，用不掉了。灯，我要看。不是，你拿灯。灯拿出来，我要看。灯。你不要把灯丢进去哦。可能是另一个人要照。哎呀，比较像。这个没有啊。哎，油融化了。摇大力一点。不要看我，让它受热均匀。哦，这样很热。炭烤爆米花，它这样会受热不均匀，不要集中在那里。阮咱卖顶悬落火星落去啦。会，我手是会烫。你在拿着刀。拢这甲火用啊遮大个啦吼。你把火移过来一点。电一支也是，这样就够大了啦。